男星王俊凯自男团 TFBOYS 出道后迅速爆红，吸粉无数。随后成员们专注于个人活动，王俊凯除了出演电视剧，也是综艺节目的常客。不料人红是非多，竟网上疯传王俊凯疑似和工作人员一同穿情侣装，同时也传出了有男星到香港陪产消息，令网友纷纷猜测传言中的男明星指的就是王俊凯。舆论不断发酵后，王俊凯在微博发文晒出一张截图，图片中是天王周杰伦的歌曲《扯》的副歌歌词，疑似反击这一系列谣言。向来脾气温和的他，鲜少在社群平台发泄情绪，这次透过周杰伦的歌词来回应谣言的举动，令粉丝们都感到心疼。直言造谣者真的太无聊了，拜托放过王俊凯吧。Bye.